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为什么现在天地距离如此遥远，我的神力竟无法到达？严维，在我沉睡的期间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我是不是睡得太久太久了？姐姐，我回来了，可是为什么感受不到你的气息？他们不是说只要我愿意成为圣女，你就可以取回所有的神力，苏醒过来？你到底在哪里？现在的世界面貌好陌生，我一样也不认得。还是连你也抛弃我？阿天，我天，你怎么飞这么高的地方？太危险了，赶快下来！什么事你可以跟我们说啊。走开、你们懂什么？姐姐她不在了，她丢下了我一个人，她不在了，不在了。适可而止一点，姐姐不在，难道你就活不下去了吗？阿父阿娘去世的时候，我也是一个人走过来的，姐姐找不到就继续找啊，本姑娘还不是找了3年才找到小弟。这呆子的村子在竞灾中消失，却从未在人前说过丧气话，你一个堂堂上古神灵，凡人求而不得的存在，却只会迁怒别人，也太丢人了。少啰嗦少啰嗦，你们懂什么？一直以来我只有姐姐一个人，只有姐姐肯对我好，只有姐姐不会伤害我。少自以为是了，信不信我用一根手指就让你们全部消失？臭小子，居然还威胁起我们来了。阿天，这么长的时间你都是一个人，一定很寂寞。虽然我知道在你的心里谁也不能取代你的姐姐，但是你还有我们呢，若你不介意，以后就把我们当做你的家人吧。家人？是啊。就像你的姐姐一样。那你可以把神医当你大哥，这呆子当你二哥，我和兰香姐姐呢是你姐姐，西雨是你的小妹妹。太好了，西雨又有一个哥哥啦。我可从未想过会有这么多的累赘，不过我倒是不在意清除那些登门求教之人。登门求教？求教训是吗？没想到神医你现在也会开玩笑了。飞星大哥和望舒妹妹的提议真好，兰香也从未想过能有如此福分与诸位结缘。怎么样，你有这么多的家人还不满足吗？真是多事，我可没有这么粗暴的姐姐。你？我才不需要那么多家人呢。
他们好像跟之前那些人不一样。难怪你会和他们在一起。没想到神权对你的体质改善有限，果然还需寻思他法。兰香，你不能再使用灵力了，否则性命堪忧，向一七弟辞去神物一职吧。林大哥，我知道你关心我，但是我承接未央师父遗愿，接下弥平静之大任，焉能说放就放。未央师父为陶堂和帝君鞠躬尽瘁，却身负污泥而死，唯有解决静在，方能为他证明。更何况此事在我接任神巫一职之时早已知悉，兰香并不惧寿命短促，只惧此生无为。为了九州，兰香早已将个人生死置之度外。是吗？你既已决定，我自会尽力保你性命。云大哥，请勿以兰香为念，此为兰香天命，兰香更希望云大哥能好好珍重自己。我答应过幽鹤，这是我的责任。但是在你身边是我的选择，现在我所做的一切都是自愿的。云大哥，此地有不少灵力分配的奇花异草，真是宝玉，我相信必能找到解决之道。云大哥若想到处看看，请让兰香相陪。喂，你看，没想到神水乡还有如此美丽的地方。曾经有许多心愿，但是此时我的心愿好像都实现了。不但亲眼见到了美丽和谐、神人共处的仙乡，在我的身边还有这世上最美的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哪可能是世上最美的呀。方才的人影有些熟悉。那人是谁？如此无声无息，又带着诡异杀气。是那日在崂山的神秘男子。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难道……你去通知帝君和云兄他们，我去追。